得罪，莫怪莫怪。兄台这步伐翩翩若仙，小可一见难忘，这才特地前来，想再见识一番。翩翩若仙，娘了个推了！公子可有眼疾啊？不不不，我眼光好着呢。这步伐飘飘兮若流风之回雪，仿佛兮若青云之蔽月，甚美，甚美。哟，这人是谁呀？他认得四季山庄的流云九公不？我见兄台，亦是好酒之人，春色正好，何不与我移步船上喝几杯？所谓花间一壶酒，独酌无相亲呢。公子一路尾随，究竟有何目的？不妨明示。尾随？不是兄台吩咐的说，有缘江湖再见，我这不就来见你了？放个屁都是响的。哎，那咱们下次还江湖再见不？好剑，温公子，奇怪，这触感是皮肉，怎么摸起来像是你自己长的？正是在下不才自己努力长的。这人是谁？继任的流云九宫部又看破我的易容？我这些年看人从未看错过，你这身骨相如此清俊，必非凡品，怎会？主人，你上回还指着一个村姑的背影在那生的好一对蝴蝶骨，必是美人。结果呀，转过来一看，挤眉弄眼的比猪头肉还油腻。你懂什么？那人先天本是美人，后天潦倒，变得气质猥琐，不算我看走眼。至于周兄嘛，周叔，我暂时还看不出破绽，但你一定易了容。美吗？完美。你看够了没有？我只是在想，你这副面具之下会是怎样的一副尊容。天色已明，多谢两位。今日相逢，有缘，有缘自会相聚。哎，周兄，其实何必等他日再聚？你要送着孩子去太湖，路途迢迢，我呢正好有一艘画舫，也想领略一番太湖风光，我们不妨一同走水路去，岂不舒坦？小可生平最不喜欢有缘人风餐露宿，雨打风吹。有意思，我倒要看看你究竟是谁。有缘人，我的主人啊，那个病老鬼面黄肌瘦的，出气多进气少，说不定在路上嘎嘣就过去了，你还带着他干嘛呀？
闲日子过得太舒坦了吗？你才见过几个鼻子眼睛长全的人？此人声若凤鸣，神清骨秀，尤其是他背上那对蝴蝶骨，万中无一。说的跟花似的，那不也是个大男人吗？废话，我不知道他是个男人，我说的是此人容貌和骨相全然不符，我却丝毫看不出易容的痕迹。这点江湖小把戏得有多大的本事，连我都看不出破绽来。还有他那把软剑。哦，主人，昨天晚上那帮人为什么装神弄鬼？那个领头的还自称他是吊死鬼，哼，当我们是傻子呀？哎，主人，你上哪儿去啊？有缘相聚去。哟，这不是周兄吗？什么柴房？哪有让我们周兄睡柴房的道理？掌柜的，哎，把少爷的天字第一号房打扫一下，让给这位美，这位壮士。哎，好好，小二，快，哎，赶紧安排。哎哎，好嘞。周兄啊，我把我自己的房间都让给了你，还给你准备了两套新衣服，你就这么堂而皇之的雀巢鸠占吗？怎么说也该让我进去坐坐吧。我看这里啊，空的房间多的是，你随便找两间坐坐吧。可这天字上房就这一间呀。周兄，周兄，周兄，咱们这缘分委实深啊，莫非是三生石上旧精魂？是阴魂不散吧？不知温公子一直跟着我，所欲何为？不妨明示。我想要的很简单，你让我看看你的庐山真面目，我就告诉你。不如先让我看看你的真面目。你的真面目想必是很俊啊，我的真面目嘛，可就不一定那么好看了，有可能是满脸疮疤，有可能是青面獠牙。任他是什么，我都没有兴趣。不过我也奉劝温公子一句，与你无关的事情别那么感兴趣。那么我请问周兄，楼上的张公子和你又有什么关系，你就情愿不知深浅一脚踏入这漩涡？受人之托，忠人之事，我只需将张公子安全送到赵静手中，旁的事与我无关。阿香，我问你，世界上第二可爱的人是什么样的人？什么人？请我吃饭的人。是嘴硬心软的人。那世界上最可爱的人是谁啊？是腰细腿长又嘴硬心软的人。
谁知道呢？很识货嘛，这是30年陈的黄蜂。哎，我叫你阿旭成吗？阿旭这19的功力，和我看人的功力有的一拼啊。来一口吗？就你这眼神，算了吧。我看人可准着呢，我敢肯定，扒下你最外头这层皮囊，里面一定藏着个好大好大的惊喜。你不妨扒了看看。不急不急，早晚的事。哼。上！阿旭这妖功得从童子练起吧。温公子，你快帮帮他呀。傻小子，这帮臭要饭的哪是他的对手啊。来吃个核桃，抑制补脑。温可行，哎，在呢。阿旭让我看着他，我看得好好的呢，虽然没你那么好看，但总算也不伤眼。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，果然是人如其名啊，端的是腰似刃柳，身若飞絮。阿旭，你下手怎么这么毒啊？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有道是言如桃李，心如蛇蝎。阿雪，你怎么就不能学学我做个好人呢？毒蝎？你也知道毒蝎？哼，我知道的可多着呢。北有天窗，南有毒蝎，天底下最大的两个杀手组织都掺和进了琉璃甲这件事。阿雪，你那宝贝徒弟可真是个香饽饽呀。江湖已大乱，你是怕麻烦会找上门吗？麻烦？我温大善人翩翩君子，温润如玉，八面玲珑，和气生财，哪来的麻烦？倒是不像你，心狠手辣的杀人魔，走到哪儿，麻烦就跟到哪儿。行，温大善人，那就请你别跟着我了，别让我这个杀人狂魔玷污了你的尊目。只要你不遮起你这张俊脸，就污不了我的眼。好端端的，你怎么又伪装起来了？你到底在躲谁啊？太阳太大不行吗？阿旭啊，你在做什么？见了鬼了！好端端的你又易什么容啊？把它摘了！哎，别动手动脚的！你别顶着这张脸用阿旭的声音跟我说话，我瘆得慌，会发噩梦的。多男人啊！要不换回以前呢？哎，别了别了，还是眼下这个好。那我整个俊的，还是原装的最好看。
别画了。这个是给你的。哎，我可不需要。我这张脸啊，那可是老天爷的杰作，玷污它那叫暴殄天物，会遭天谴的。